可以是我们伴奏而一手带大的一个三个森林峰会的绝对实力一个，相信我们的贝宝宝啊，在粉丝的支持和鼓励下，会在之后的年度较量中继续努力的。来，有请二位。OK， 有请二位。愿意跟大美站在一块儿啊，这个大美呢，我是不是想问你啊，能培育出这么优秀的一个徒弟来，你觉得他的收入标准是什么样的？长得帅，会喝酒，然后会很爱，要不然过得去。这要求看似不高，但是光爱喝酒这一项，我估计可能没有几个人能跟上你的步伐。这么长时间以来呢，大美也是走遍了我们全国各地山南海北。我想问你一个最直接的问题，哪儿的酒最好喝？哈尔滨。好的，大美的回答非常的犀利。有请二位呢，我们到后场稍微休息。好，我们的新来的两位嘉宾呢，我们看到走在红毯上的是我们的长得帅、元帅、拖鞋一拍真带派的我们的瑜伽保安队长李黑龙，和我们的两位小美女李姑娘的仙度。这龙哥就是不一样哈，走红毯都是双美型的。我跟你说啊，说到我龙哥当年拍拖鞋那个声音，我还录了个铃声呢。自从用了这个铃声当闹钟之后，我就再也没有赖床过。黑龙在两位美女的搀扶下，像一个腿脚有一些疾病的犯人一样来酒醒。龙宝宝又见面了啊！今天呢，其实就想问龙宝宝这样一个问题。平常呢，光听你讲八卦、拍拖鞋，你到底有没有别的什么才艺？今天来我唱首歌，也送给于总。你是说要人家唱首歌，还要送给我们于总一首歌？好了，我们拭而以待。就唱两句啊。于总，你说中年轻来看我们，一等就是三年多。好了，以后黑龙的直播间我还是听八卦吧。有请。好的，下面走上红毯的是我们非常养眼的帅哥美女组合，我们的男神白浩和才女毕福蓝木沙，有请二位。你要说起呢，白浩兄弟呢，最吸引我的是他的脸上充满了邪魅的微笑啊！好，有请我们的男神、女神组合走到我们的采访区。今天呢，特别想问问白浩，你这个邪魅的笑容是怎么修炼出来的？很多男人都想知道这个秘密。前面连接就会了。连麦连的多久对了？是说经常抛眼的意思吗？放电差不多了。我觉得当主持啊，应该多捧一捧我，别损我，对吧？我觉得邪魅的笑容是对你最大的一个感觉，我特别的爱你，真的。有的时候在看你直播的时候，你飞妹啊，我都忍不住想刷你。好，下回等你，就这么办了。好，我们的蓝梦莎呢，也是一次见面了啊。蓝梦莎呢，作为贵族，想必呢，都知道老贵族非常的多，所以贵族。请问一下，你对作为一个老艺徒有什么样的感没感受到一些压力？这些压力在平常的直播当中怎么去排解呢？我觉得我很荣幸作为一名艺徒，我觉得没有压力。在接下来的日子，想以后能够继续努力，成为世界的骄傲，想帮他们多分担一些。对呀、谢谢。好的，非常感谢二位，有请二位来号蓝梦莎，后场稍事休息。让我们继续关注我们的红毯方向。接下来，请我们走来的是我们的健健和伊人，有请二位。哇，我们看到这两个人在一起啊！今天呢，我们在后台化妆的时候呢，一直在讨论我们这位男主角健健他的身材啊。每一个女主播都不愿意和他一起走上这一段红毯，说他的身材实在是让我们的女孩子都太过于羡煞了啊。有请我们的二位直接到后场休息，谢谢。好了，接下来的两位已经非常的熟悉，我们的大宝姐举主和举手足之间带来了不凡的气质，我们的朱帅先生帅气潇洒，韩范儿十足，现在有请二位。
大宝呢也是大伟哥的米家公司的同事啊，跟大宝呢基本上在天天都能够有一些碰面和一些交流，可谓是大宝天天见。好的，有请二位到我们的采访台。来，有请。都说大宝天天见啊，咱们这个关系已经非常的熟了，想知道最近有没有练什么新菜啊？不会做饭。这我就尴尬了，咱俩怎么商量来的？今天呢，咱们说点正经事啊。搭档我们今天我们粤语小歌王，我们的朱静，合不合你的口味？姐是有大哥的人了，你不能这样问，知道吧？身为主持人，你不先了解一下我的家况？好了，那这个时间呢，既然我们的嘉宾非常的不配合，好，就请后台休息。接下来大家看到的是向我们走来的这两位美女呢，也是我们瑜伽公会的优秀主播子墨、幺幺王子，他们在各个平台都有自己独特的风格和众多的粉丝。现在有请两位美女上来留影签字。这是非常漂亮的两位姑娘，站在一起那么的默契。好的，有请两位美女到我们的采访台。大家也看到了今天我们三周年庆的这样的一个场面和阵容，在这儿想问一下二位，对我们今天的这个场面和阵容有什么样的感想？我觉得这次能够来参加这个三周年庆，还是场面非常浩大，阵容非常多。那很高兴可以加入到我们刘大庆大家庭，然后在这里祝我们家三周年周年庆快乐，然后希望大家越来越好，越来越。OK， 感谢二位到我们的后台稍事休息。好的，让我们目光聚焦到我们的红毯方向，下面即将登场的两位是谁呢？大家拭目以待。OK， 现在我们走上红毯呢，我们已经看到了是我们的瑜伽实力唱将木叔。那木叔呢，也凭借自己的实力荣获了2015年度最佳男新人的冠军。但是明明我们可以靠才艺吃饭的他，却偏偏又是那么在意自己的外表和气质，终于在颁奖平台上荣获了骚木的称号。没错，那么走在木叔旁边的这位气质美女呢，就是我们的艺术高材生、音乐精灵小金娃，当之无愧的实力唱将啦。好的，有请我们帅气的木叔，还有漂亮的金娃妹妹，到我们的采访台。有请。二位呢，今天能够一起携手呢，我们步上今年的瑜伽三周年的红毯。大家可能有的好多朋友呢不太清楚，我们二位呢都是文儿的高徒。作为二位文儿的高徒，你们对于彼此之间有一个什么样的认识，或者什么样的一个想法？请吴叔发言吧。好听，好听。然后这个这样吧，把机会交给我的师妹吧。252，有毛病，站位瑜伽。在这个年度加入我们的文家军，祝我们的文家军越来越强大，也祝我们的文家三周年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有请二位。好，我先排下，稍作休息。现在呢，步入红毯的两位呢，正是我们瑜伽91公会的两位优秀的主播大熊还有露露。这对组合呢，可以称之为美女与野兽吧。啊，有请大熊露露。
当原来我不认识大熊的时候，我一直认为大熊的可能是人长得比较粗犷，今日一见啊，果然神猛。请大熊携手露露，我们到我们的后场稍作休息啊。好的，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像我们红毯上走、款款走来的呢，是我们的悠悠和我们的凯文。哎，真的是好羡慕悠悠的这一双大长腿啊！这大长腿你喜欢，我也喜欢。凯文也是非常的帅气啊。有请凯文新手悠悠也到我们的主场稍作休息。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我们的电竞大神拉姆和我们娱乐小主播小凡凡，有请我们这边牵引留念。好，我们的凡凡呢也是在我们瑜伽非常有名的一位主播了啊，一些甜美的笑容赢得了无数游客的芳心。大家看到我们的拉风龙龙哥也是相当的霸气啊，这个头发锃亮。好，有请二位后场稍事休息。好的，接下来呢，欢迎一下我们的爆炸和恩雅走上我们的红毯啊！掌声欢迎二位。哎，今天我怎么感觉这个爆炸是面带羞涩的呀？是不是牵手美女走红毯的时候，内心也会如此的紧张呢？那么在今天我们瑜伽三周年庆典的现场，也再一次提醒我们网络客户端那边的所有的好朋友们，希望大家能够及时的关注我们的瑜伽官方微博“瑜伽娱乐”以及我们的官方微信公众平台“瑜伽娱乐传闻”。我们会将分时段的一线低红包大奖的方式给所有的朋友们带来惊喜，也会乐乐不容错过哦。那么也有请我们的两位进入我们的会场，掌声休息一下。那随着我们瑜伽周年庆红毯仪式的进行，我们迎来的是我们的瑜伽三剑客之一，我们的颜值担当范总和他的高徒上官乐儿。哇哦！那么说到范总呢，我要尊称一声老大了啊。那范总呢，一直也是凭借自己的高颜值和实力的唱功，颇受粉丝的关注和支持，并且带领三四四零工会连续几年夺得年度最佳 NG 工会的总冠军。是的，没错啊。那我们洛儿呢，也是在自己的不断努力、坚持不懈的精神下，博得了粉丝的眼球，并且在很多大主播的直播间留下了极为深刻的印象。好的，有请二位走上我们的采访台。这就是传说中的男才女貌吗？来，有请二位。我当然是错的，我多么希望，哎，我终于等到你快点过来，我也能站到你的旁边。那我们知道啊，范总呢是属于一个唱作型的一个实力歌手，自己呢有很多的这个原创的歌曲。那今天呢，我们在现场呢也是想刁难一下我们的范总，能不能就我们洛尔今天这一身情投就他的妆容，你来即兴不够唱不赞美他一下，会有失忆的吗？让我们看出你是一个才子。不是，不是你老大吗？你是我老大。你对我熟悉吗？我好多创作型歌，好多创什么什么创作的歌是吧？两首，好了，不开玩笑了。今天我们录完打扮特别漂亮，对吧？那个三分四厘米脸，美丽大方，对吧？小巧玲珑，看着我干嘛？我怎么敢跟你说谎呢？好了，不夸了。我们看到啊，其实能走在你身边的话，那洛儿已经很开心了，是不是？那我们也期待两位在以后的活动当中呢，能够更多的同红促进我们一起的活动。
好的，接下来呢，向我们走来的是摩登兄弟组合，五个热爱音乐、追求梦想的大男孩，用每一个音符诠释着他们对音乐的向往。尽管艺术之路总是寸步难行，但是他们从未放弃。没错，每个人的梦想呢都是不容小觑的。面对音乐呢，他们的热情就像他们的歌一样排山倒海。面对这么强烈的男性气场，我的手心都出汗了呀。我们要知道的演出，身高真的是优势啊，身体都会高很多。好的，请大家可以留念。好的，我们的摩登兄弟五个兄弟各有特色啊，各有特色，有请到我们的后场稍事休息。OK， 下面向我们走来的呢是我们的瑜伽的一个组合当中的员，我们的音频怪兽当中的小影。小影呢，英文歌唱得非常非常的棒啊，今天迈着小鸡的步伐走上了我们的签名带。来，小影。有请小影签名留念。下面即将走上红地毯的呢，是我们瑜伽优异附中小学的男团莫里飞组合。他们怀揣着坚定的梦想，在内心凝聚的力量永远都是震慑人心的。他们享受音乐的颤动，揣摩旋律的深情，尽管听后气势如虹，但是他们依然海阔天空。各位天晴，是的，没错，莫里飞组合呢，诉说着每一个音乐人的执着和向往。那么作为蛋总的徒弟呢，我相信他们的师傅也是引以为傲的。好的，有请几位同学。也有请我们的四位帅哥和美女到我们的采访台。来，这边请。今天是想采访一下杨洋，今天请。我想问一下杨洋，今年我们的组合呢，在2016年有什么新的举动，或者是什么新的创作？有一个很大的创作，就是我们的新的电影，一个是9-5-2班，一个是绑架女主播。同时介绍一下，所以旁边的这位美女呢，就是我们绑架女主播的女一号莫蕾蕾。这是非常漂亮的一个妹子啊！那平常你们在这个创作过程当中，也肯定会有一些才艺的碰撞。如果出现一些分歧的时候，一般都会怎么解决呢？出现分歧的时候，一般都会我们会互相取长补短，因为毕竟我们都是同行。好，非常感谢杨二精彩的解答啊！有请几位到我们的后堂稍事休息，有请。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欢迎主播小曼、舒曼以及嘉宏三位优秀的主播坐上我们的红地毯。请三位这边留影留念。看到酷酷的嘉宏携手两位美女走上了我们的前厅台，留下了自己的名字，有请三位合影留念。嘉鹏你很酷啊，嘉鹏太酷了。美女刚改完刚摆完 pose 你就走了啊，后场休息，谢谢。现在走上红毯的呢，这两位是我们的瑜伽高管，我们好汉团的领队，我们的兄弟 AK， 还有一起我们肤白貌美歌甜人亮的女神于娜。有请二位到这边。有请二位。有请先自。每次看到我兄弟 AK 的时候，我总是情不自禁的想让他放开身边的姑娘。你的意思是说于娜其实是你的女神吗？其实她也是我的女神啊。那今天呢，能够和女神亲临现场共同见面的话呢，真的是现场效果果然非同凡响。有请二位到我们的采访台，有请。
我记得前两天在跟 AK 讨论我们这个周年庆的流程的时候， AK 跟我说过，这次的周年庆呢，他陪伴走红毯一定要挑一位自己心中非常喜欢的姑娘。现在想采访一下 AK， 喜欢的定义是什么？今天你是按照自己的梦想进行选择的吗？我觉得选择谈不上吧，只要是瑜伽的我都喜欢。AK 果然是博爱的男人。好，有请二位呢到我们的后场稍事休息。好的，接下来大家看到的帅哥呢是我们火星传媒总裁崔总，以及我们十大变形美女之一的刘轩怡小姐，有请两位。我们今年的瑜伽三周年庆呢，也得到了我们星火文化传媒的鼎力支持。有请两位留影留念。那有请我们的崔总，我们的美女到后场稍事休息，我们的主场活动即将开始了。现在呢，我们看到上我们这位在喜庆的红毯上摩擦摩擦，以魔鬼的步伐缓缓走来的，是在我们网络竞技界家喻户晓的人气王，我们的王可骚主播桑兰。哇，没错啊，那么作为不会玩游戏的女孩子的我呢，对桑兰的英雄的名气也是家喻户晓的啊，真的果然今天一进入这里果然不能白笑。其实怎么你知道吗？桑兰最搞笑的，在每次杀人的时候呢，还要用计算器按一下那个六六六，听下音效，这个是没谁了。我记得当年他好像有一个像龙吟锁，是不是？那是必须的。有请呢，我们的桑兰步上我们的采访台。今天呢，有幸咱们参加到我们的瑜伽三周年的庆典，想问一下桑兰有什么要说的？很高兴能在瑜伽学院参加的，同时非常感谢瑜伽能够对我培养。作为一个竞技界的主播，我想代表了很多竞技界的女粉丝问你一个问题，请问你有女朋友吗？有啊。好，非常好。还有呢，我们很多的男性的玩家想问，如何能够达到你这样大神级的这种实力？这有什么秘诀和窍门没有？这个其实就是鼓励，我觉得游戏的话，还是玩得开心比较好。好，感谢桑兰玩得开心，有请到我们后场稍事休息。那么今天压轴步上红毯的这两位重量级嘉宾呢，正是我们的瑜伽 CEO 燕总，还有我们的副总，我们的瓜总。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呼声欢迎我们的瑜伽领航员。欢迎燕总，欢迎瓜总，有请两位这边亲自冷面。没错，我想我们瑜伽所有的主播在收获成功的道路上，除了自身的梦想坚持不懈的努力追求之外呢，更离不开我们瑜伽各位高管的认可、支持以及鼓励。有请燕总、瓜总到我们的采访台。我看到今天燕总也是神采飞扬、笑容满面啊。好的，欢迎你们这边请。好的，有请燕总、瓜总请到我们的采访台。在今天这个非常喜庆的日子当中呢，想问一下我们的两位老总，今天对于我们的瑜伽主播还有我们的瑜伽粉丝朋友们呢，今天有什么样的一个寄语呢？送给我们。我先想说的是，你们这给我突然掐掉，我完全不知道这个还需要这个公司的管理人员来说。其实这个看到了人家这么多优秀的、靓丽的、帅气的这些男女主播聚在一起，然后这个他们都在自己的事业上有比较大的成就成长，觉得特别开心。也希望我们之后呢，能够这个为更多优秀的、有潜质的这个潜在主播吧，提供更好的服务。
其实今天呢，突然袭击我们瓜总也是有目的的。我们之所以把二位放在压轴呢，是因为只有我们的瑜伽的管理层和高层才是我们瑜伽主播所有的坚强的后盾。希望二位呢，也就继续的支持我们这些主播们啊。也是现在想有请一下瓜总吧，瓜总有什么想对我们的粉丝朋友们讲的吗？有非常多支持我们的粉丝朋友，所以我想跟大家说，就是风雨同行，与嘉宾间。好，让我们站立瑜伽，有请二位老总到后场稍事休息。来，袁姐。好的，那么现在呢，我们的瑜伽2016周年庆的红毯仪式呢，到这里呢就全部结束了。再次欢迎莅临现场的每一位大咖，相信我们会像我们的老大曾经说的那样，自强不息，共同奋进，为瑜伽贡献我们的全部力量。致力于我们维持共同奋斗的事业，站位瑜伽。是的，也请我们大家呢继续关注我们瑜伽的官方微博“瑜伽娱乐”，以及我们的官方微信公众平台“瑜伽娱乐传媒”。我们将分时段呢，将以现金红包大奖的形式呢，给所有的朋友们带来惊喜，机会多多，不容易错过。好的，有请各位到我们的主会场，我们的活动马上开始。